行了，这下子不透风暖和了，闹点饭吃。今天吃个牛大骨头，这个冰箱盖也没顾上做，先给它锯开。给我煮牛骨头吃呀，老公。啊，我给你做今天。你做呀？我做也行，那我去干活去。行。加水，大骨头给它放里头，再来点盐，得炖它2个小时呢，大骨头。行了，再让它冻一会儿。这牛骨头可炖好了。熟了，媳妇儿。熟了，吃吧。好长时间没吃这个牛大骨了，媳妇儿。我给你做的麻辣的。味道绝了，辣乎乎的，真好吃，媳妇儿。你这肉煮的真好。给媳妇儿，你多吃点这个，这个是大补啊。好。我把这块骨头啃干净。铁骨肉是最好吃啊，萌萌。吃完我去阴阳去，媳妇儿。你可得好好吃啊。差不多了。这是我拿雪做的雪槽子，漂亮吗？一牛羊食，方便这个。